奖，颁发金铜。叫画廊一新，啊，所以各位家长可以很放心的把我们的小孩送到学校去。那也恭喜建中校长今年5月26号啊，以高分啊获得我们县府的肯定，继续留任为我们介绍打拼。啊，各位家长、各位嘉宾，是不是可以给我们介绍的团队一点掌声呢？好，啊，谢谢。好，今天是我们学校幼儿园106学年度，也是我们27届的毕业典礼。像这边，首先要恭喜我们的孩子，在这个温馨感恩的夏日夜晚哦，有这么多的爸爸妈妈还有贵宾来祝福我们的孩子，我想有你们的祝福跟这个分享孩子这个成长的喜悦，65位要毕业。那校长在这边要特别啊跟孩子们叮咛一下，虽然你们完成了我们学前就是幼儿园的学习教育，那接着要进入国小，那你们今天呢也领到人生当中第一张毕业证书，那这个只是开始，所以到了国小之后呢，你们还要继续要有礼貌，然后多运动，而且呢要勤读书，这样呢才会成为一个在品格好还有身体棒还有能力强的以后的郭小部的教导过我们所有毕业班孩子的老师们，因为你们的协助照顾跟指导，孩子在你们的指导当下非常非常的棒，那你们辛苦。老师还有上次老师那么辛苦的教我们，我爱你。体育老师还有那次老师，我爱你。老师，我爱你，我要去小学一年级上课，我永远都会记得你，我会认真写功课。谢谢老师帮我，姐姐你是动。